大家好呀，我是林白，今天给大家带来一期鹿头排位赛解说。太久没有更新，我就说一下我做了什么东西。上个赛季我变成了万分博士，上个赛季又变成了万分鹿头。至于新赛季，我就不太想打了。玩具商和唐人街一上排位，看的都想吐啊，怎么打？好的，开局是鹿头的热肠、出口赶路，还有放假封口。第一个找到的人是囚徒，节奏还是不错的。这边我出口赶路，放假过来，他这电都吸好了，所以我都没有直接去踩他。这边找到机会先踩一踩，然后再出口赶路。那这边他是给到机会，能有机会给一刀的，但是他来一个非常不合格的人体蓄电，把我给电了一下，没打中。这边再跟那边是一个非常极限的出道距离，打中了一下。那他直接转进四合院，那边有一个人在修机，干扰了一下修机还是不错的。我手上有一个夹子，这边博弈一下出钩没有抽中。这边先放一个夹子，可以防止他转点到军工厂。这边没看到囚徒的脚印，但是看到佣兵的。这里佣兵给到机会，直接一勾一刀开个技能，然后再反手去抓囚徒。那这边我是一直在看脚印的，但是没看到任何东西，脚印消失的非常快。那我的想法应该是他会回来修他原本那第一台电机，没想到有个娃娃过来修，都不知道从哪来的。这边勾一下震慑不插刀，现在状况有点差，击倒节奏没有，囚徒没有，现在只看到一个之前出钩勾中的佣兵，那没办法，只能去找佣兵。好的，看仔细这波操作，这边看到佣兵了，一个出钩，然后甩过去，勾中佣兵，直接给一刀倒地。要做一个万分鹿头，这点技术还是需要的。那现在这个节奏就相当于开局找到佣兵，鹿头打到一只瓦，就这样。外面是个超吸流，我再怎么打电机都非常快，更何况我手上的不是个修机位，外面的电机就快得离谱的那种。那这边只能把佣兵挂进地下室，然后再看下能不能靠地下室来夺得一点优势。那这里就是鹿头的必备地下室技巧，先把人挂到特定的椅子，然后就能在大反风口，然后再站到这个位置卡着这个路口，那就没有人可以进来。现在只要看这前面这一扇窗口有人来，我就能直接出钩震慑钩，然后再给他一刀，再送进地下室，那就能翻牌。那这边是机械师想来救，这边给一下镜头看一下他在后面。那这边他是安排娃娃过来，从大门过来。这边机械师用了声东击西的战术，大家可以看一下。好的，儿子过来踩一下夹子，然后我这边想过去看一下是谁，或者是个儿子。那我这边犹豫了，该不该打我不知道，结果这个机械师已经跑下来了。其实根本就不应该打，放个夹子就可以回去了。那这边机械师跑下来，这个佣兵已经过半了，这边勾一下，勾住佣兵直接给一刀，那这个佣兵可以直接准备飞。因为佣兵手上还有护臂，所以我们要跟着佣兵，然后看到佣兵往大门去，我就猜想他可能会被夹住，我就下去打机械师了。这个机械师还想翻箱子，我就直接给他来一刀，再次去看一下有没有机会给他来一勾。但是人类一个受击加速就完全足够他跑出大房了，而且是最远的路线。我就想说先稳着来，先去找佣兵，但是大房门口的夹子并没有被触发。那我就想是不是佣兵弹护臂弹走了，因为有时佣兵弹护臂前锋拉球也能骑猪冲刺，是不会触发陷阱的，这就是 bug。 那这边回头找到佣兵再把他给挂上，是费了一点时间。然后这边没办法，是一台电机，只能守电机，但是电机已经开了。现在才多少时间，4分钟，电机开了，娃娃基本没在修，还干扰到佣兵的电机，但电机还是靠着囚徒那不科学的修机放射把电机给修开了，屠夫是真的没有办法的。那这边先到大门封两个夹子，是封两个，然后直接传送去小门，传送过来小门，看到周围没有人，没有脚印，也就是说这个小门是没有人开的。之后就看到有人触发了开局埋的陷阱，这边直接出钩过去，然后再出一个钩，钩中调香师，再给一刀直接倒地。这边要直接先把调香师给牵起来往小门方向挂，去守门，
小门没放夹子，所以我不知道那边到底有没有人。这边牵着过去，听到有人直接把调香师给放下。在坑门站，你把人挂上，门都开了，你就不用打了。就算是秒倒也好，都一样是开掉。真的没有办法，你只能放下，再去追人，才有一点机会去追一个圣骑。那这边是我一个失误，应该直接追上去给一刀就算了。我这边出一勾失误，然后这边再一个被他扭一下，被他骗了一下，就不错，很不错。这个机械师还是不错的。那这边调香师应该是被人摸起来，不然没那么快的。那开门战士非常的赶的，根本没时间给你封太多的夹子，直接封一个，然后直接把机械师挂上，再往大门赶。这边往大门看了一下，有两个夹子，也就是说那边是没有人碰过大门的，直接把人给挂上，再出工厂就往大门赶，还有机会再抓一个人。好的，这边有人踩中了夹子，直接出沟赶路往大门去赶。这边有个耳鸣，但是我不管，因为你要在这边找个人是很难的，你不确定这个人在哪里，但是你确定大门有一个人。好，这就是第二个夹子的作用，一个夹子是根本不够封门的，用两个夹子鹿头才有可能在开门站获得机会，获得优势。那这边再去把这个大门封两个夹子，一个夹子八秒，两个夹子16秒，开门需要18秒，那两个夹子封门开门就需要34秒。这里挂调香师的同时看向小门的夹子有没有消失，如果有消失就直接传送。那这边有人踩中也是直接传送，直接来刀。到这里就是我的一个优势了，可以说是大概率三桩，把这个机械师挂上，直接往大门去赶。如果求生者要平，他只能把这个调香师给救下来。我这边把这个过半的机械师给挂飞，然后再赶回去，再找到一个人，那我就是一个三桩。但是他这边比我预料的还要快的把人给救下来，但是大门有两个夹子，就算他们再快，我也来得及把他们拦下来。这是他们最快的拆夹方式，就是两个人一起踩上去，但是这个不是最好选择，因为我赶得上。这边看清楚调香师的位置，勾一下打一刀把他打倒，然后争一个四去追一下囚徒。这边追之前先封一下门，来都来了封一下吧。好，继续追囚徒，开局抓的是你，开门斩抓的又是你。这边封一个夹子不要让他用，然后他直接转点了，但是大房门口有夹子，我这边出勾属于失误，应该直接给他一刀就好了。那往后追他第二刀的时候还有钩子可以追，这边勾了一下我就没有钩子，那追人效率就会变得非常的低。那我这里只能去踩这个板子，如果不踩板子他就无限在里面绕。我这边踩一个板子啊，他这里不翻窗可能怕震慑钩，我这边看到他了，直接一个预判钩勾一下勾中。调香师自己大门已经点过，我赶上去已经赶不上，求稳先把这个囚徒给挂上。如果他没算我的传送 CD， 那他应该不敢点门，把囚徒挂到外面去勾引他，再来盘石上。但是他就这样走了，那就算了。那么这一期就这样，拜拜。